大小的程度，以函数来讲，它会比较小一点。好，我举个例子来讲，比方说我们在业界常举一个范例，就是开发票这件事。好，你平常在做任何的商业系统里面，大概都要有一个功能要去开发票。啊，因为不管怎么样，你有消费行为，你有付费的行为的时候，你就是要拿到一张发票嘛，不然就是逃漏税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开发票这件事哦，其实就比较像是一个服务，而且是一个比较大一点的服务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知不知道开发票大概要搞定多少事情？发票上面要有那个 title， 对不对？所以那个 title 要怎么出来？你可能要到你的资料库里面有一个 table， 可能会去记录你的顾客的基本资料，对不对？比方说这次你跟资策会买东西，所以你的 title 上面就要开资策会等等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资策会这个名字，你可能就要先建到你的资料库里面，所以你的资料库会有一个 table 叫做客户基本资料表，好，去记录公司行号啦、地址啦、名称啦、统一编号啦、电话啦、传真啊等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的发票里面是不是要有那个发票的号码？发票的号码要连号，对不对？而且发票的号码还不能乱写嘛，好，所以你是不是要想办法再透过你的资料库去查看看，现在你发票已经开到第1234号了，所以你下一张应该是1235，对不对？类似像这样子，所以你要有一个机制去查说这个发票的编号应该是几号。然后我跟你们公司买了3样东西，比方说买了一本哈利波特，买了一本波西·杰克森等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时候你可能又要在旁边印出哈利波特第7集它的那个 ISBN 是几号，对不对？它单价是多少钱？你买了几本？有没有折扣？对不对？好，之类的。好所以我又必须要到那个产品的基本资料表去查出哈利波特跟波西·杰克森这2本书的详细资料，才能够把它打在那个统一发票里头嘛，对不对？好最后还有一个功能，去算看看我买的这2、3本书到底花了多少钱，对不对？单价是多少，总计是多少？好，我为了开一张发票，我就必须要去查3、4个资料库的 table， 对不对？写好几个函数去做加总，去做查询等等，才能够做出一个所谓的开发票的功能，对不对？所以开发票就是一个很典型的服务。这个服务呢，其实后端要靠你10几20个函数去把它实做出来。平常我们写程式的时候有没有规定说你一个函数最多只能写几行？没有啊，但是一般来讲我们大概都写多少？一般来讲不要让它超过1页啦，也就是大概在30、40行的范围里面是一个比较能够接受的建议值。可是这种东西因为没有规定，对不对？所以见仁见智。像我以前有个同事很好玩，我们一看就知道那个程式是他写的。为什么？就是几十个人，我们做那个政府的科专，到最后要寄转，要把 source code 给厂商，把 source code 每个人写的 source code 都收集来的时候，我们一看就知道那个程式是谁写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人写的程式很有特色，就是他一个函数会写500、600行。就是一个函数就要印个10页左右才印得完这样，所以看起来就很吃力。所以我们只要一看这个函数热等的，那就一定是他写的这样。所以其实这个东西没有一个标准，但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开发票这件事，你可能要写个500、600行，但是你不会这样写嘛，你可能会把它变成10几、20个函数，对不对？10几、20个类别提供一堆函数，把这个功能都出来了。所以后端的那10几、20个函数可不可以是服务？可以，可是它的颗粒、它的大小就太小了，有没有？太琐碎了。你如果把开发票这件挡在前面的事情，这个大事情有没有？当成一个服务来讲，是一个比较合理的一个单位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会把开发票这件事比较愿意把它包成一个服务，但是我们就不会把什么查询客户名称算加总值的这种小功能有没有？我们就比较不会把它想要包成一个服务。好，所以通常我们在 SOA 架构里面的时候，我们会讲到说这个服务的颗粒度应该是比较大的。比方说你去玩 Google Map 的话，你告诉他那个经纬度，对不对？
它就会告诉你这个经纬度的一张大图嘛，对不对？上面会有很多资讯嘛，这样是比较合理的一个服务的大小。好，所以在这边主要告诉你什么是一个服务，基本上你就是把你系统里面要提供的功能把它包出来。它另外有一个字是比较重要的，就是这边有一个 reusable， 有没有？好，为什么要强调这个 reusable？ 你辛辛苦苦的写了10几个类别，写了20几个函数啊，把开发票这件事做出来，有没有？但是开发票这个函数从头到尾只会被呼叫一次，那你要不要这么辛辛苦苦的把它写成一个服务？你可能就不要花这个力气了。好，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把它包成一个服务？就是因为它要常常的被呼叫到。所以为什么我们刚刚会提到函数，有没有？你平常写程式的时候，为什么会把这一段程式码包装成一个函数？是不是因为这一段程式码常常会被重复的呼叫，对不对？每次都给不同的参数嘛。就像开发票一样，我们常常会开发票嘛，但是每次买的东西都不一样，每次填在发票里面的东西都不一样嘛。所以重复要去使用，重复要去呼叫这件事，其实是很重要的。好，如果没有要重复做很多次，那个 CP 值就很低，有没有 ？CP 值很低的话，你干嘛花那个力气去把这件 CP 值很低的事包成一个服务？没有用啊。好，所以服务来讲，它通常是强调要不断的有机会重复的被使用到，甚至不只是你要使用，你的合作厂商或者是其他的客户可能都要使用的。所以这时候你这个服务做出来的话，不止你公司内部里面用，你甚至还可以把它卖出去赚钱，有没有？就像 Google Map 一样，它不止它自己可以 Google 自己可以用，它也可以提供给我们全世界各地的 user 去用，对不对？搞到最后，现在连做那个 GPS 的都很难活下去了，有没有？现在连做那些购阿姨、购妈咪的也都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你以前还会去想要开车的话，会去买一个那个导航系统，有没有？对啊，现在不见得啊。所以你如果看前2天的新闻，因为 iPad 开始在卖了，有没有？它有没有做过那种比较好的车？那个前面那个仪表板做得很炫的那种，有没有？好，现在人家也很搞笑，就把 iPad 嵌入到那个汽车仪表板那个位置。好，所以你以后你开车的时候，你也许买一台Benz的时候，那个汽车的仪表板就是一个 iPad， 对，就像这样子啊。所以其实很多东西被 Google 这样一做，有没有做成一个很方便的服务啊？不止他自己内部用，他也可以卖出去给别人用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才有那个包装成服务的价值嘛。好，你可能会觉得说 Google Map 又没有在收钱 ，Google Map 有收钱的。好 ，Google Map 其实它会去记录你一天，同一个 IP 一天不能够发出超过15000个 request。好，这个数字大不大？倒过来，可不可以告诉我，你每2次 request 的间隔不能超过多久？不能快于多短的时间啊？一天一个 IP 不能超过15000次。倒过来，你每2次最少要隔几秒？平均来讲，一天有几秒？86400，对不对？那15000次，所以除起来，你每2次大概6秒左右，有没有？好，有没有人自己写部落格的？有嘛，对不对？或者你是有 Facebook 的嘛，对不对？你的 Facebook 里面，你的部落格里面，如果签一张 Google Map， 对不对？你要不要担心说你的流量会爆掉？因为你的部落格一天会有15000次以上的 page view， 有没有？好，所以这时候就超过15000个人去看你的网页，就超过15000次的 Google Map 的 request， 有没有这种人的？告诉我，你可能就是新一代的部落格天王天后，对不对？应该没有。所以 Google 为什么定一个15000次这种好像很多不太容易达得到的数字？因为你会超过15000次一天的话，就表示你在做什么？你在做商业行为，就表示你是类似像购阿姨、购妈咪那种，你在做 GPS 导航系统，有没有？你在提供地图服务嘛？不然的话，你为什么会这么红到一天会超过15000次？
所以在15000字里面你都是 free 的，超过15000字的话，你就会